着表达反对产业运输大道，以微博抗方式通过英雄川，全民集合伫说明会场外拍正鼓，召开抗议步调，向前来说明的官府官员表达诉求甲抗议。理性沟通，理性沟通，尊重民意，尊重民意。来正鼓吼，激扬大家的精神嘛，阮就是讲，阮全身合作，就是要全力来抵抗啊，阮抗拒这条迄个沙石仔路。用这种方式迎接前来向全民说明工程内容的官府官员，已经让人充分感受到全民反对产业运输大道伫永兴村微棚坑的坚定立场。上互阮烦恼的就是灰尘、差呀沙石仔车辆挤。阮嘛是爱坚持爱反对啊，嘿，对啊。因为这，阮这人住真济啊，啊，你万一中讲呐，敢做落迄落微棚坑啊，呐山呐出来啊，阮遐人哈大阵要走队。官府官员虽然感受全民强烈反弹的气氛，不过也是耐心说明这项工程计划，未对永兴村安全带来威胁。对阮的调查吼，是啥物定沙岩。哦，搭迄个顶搭搭路，啊，伊个坡面哦是粗高诶，毋是顺向，毋是顺向诶，岩层的走向哦，拢是跟咱隧道平行的，哦，所以咱袂造成像迄个小林村迄种地势哦。管护强调，永兴村甲小林村地质无共款，安全威胁性袂当用来比拼。对着棚坑未来可能成为落水坑下水坑，管护嘛强调袂来发生。隧道的出口哦。325公尺，就是讲，即个水大水淹过咱的土，咱的迄个堤防哦，咱也嘛是淹袂着咱的迄个隧道口。虽然官员不断强调，已经做过周全的地质调查，未有安全上的顾虑。永兴自救会会长柯坤全嘛表示，村民共同的心声，就是只要伫永兴村挖棚坑，因坚持反对到底。只要是动到阮永兴村的土地，阮的会影响到阮生命财产安全，阮。坚持反对到底，因为大家有无同款的声音，哦，我无真尊重讲，哦，大家的那个意见，即我连同全部来过程再重新评估考量。官府表示，对村民的意见将会充分尊重，也愿意重新检讨二期工程路线的规划设计。虽然路线变更要技术问题需要克服，但也未甲地方处置局势进展，工程绝对未动工。记者王昭成采访报道。